看起来不太会煮菜的样子。那我要试试看那个咖啡，好期待啊！啊！又是我滴答，我是鲤鱼。没错，大家对于鲤鱼已经不陌生了吧？那我们上一次去的呢，就是台中啦。那这次呢，我们要继续发掘一些我们没有去过的地方。云林，你有听过云林吗？我只有听我同学讲过，但我都没有去过。可是我来六年，我是没去过。谁要我都很老，我要等。那其实云林啊，你知道我们现在两个女生哈、啊，还在啊，像她机车又不会骑哈。然后汽车也不会开啊，所以正常来讲，为什么我们之前都没有考虑去一些比较远的地方玩，就是因为觉得可能交通很不方便。嗯。But， 自从我上次去过金门之后呢，我就有发现原来啊，台湾有一个呢叫台湾好行的客运。那因为我之前搭过嘛，我就可以跟你介绍一下，它就是一个呢一日券，你们还要100蚊咋台币？你可以坐一整天的吗？一整天。一整天，就是它有好几个景点已经帮你安排好行程了，懒人包有没有啊？那云林这个呢有三条线啊，第一个就是斗六古坑嘛，北港虎尾线、云林草岭线。比如说像是我们这个斗六线啊，它就有九个景点嘛，那它有不同时间的班次。就比如说我们选好了，等一下去的那个永光故事馆下车，那我们在那边安排时间玩，可能留两个小时、三个小时，那你就看下一班车是几点，然后我们再去那里等，然后就上车又下一个行程。那事不宜迟，我们现在已经在这个斗六火车站等那个台湾好行的客运，准备上车出发了。第一站永光。我们出发啦！对，我们刚刚呢就是去扫了他们的 QR code， 然后就可以拿到了这一把伞，免费的啊！因为今天呢，我同你讲，带你摘菠萝，你想不想摘菠萝？所以呢，我们就先换好的，因为搞不好很热，你知道吗？有一个线先吹的。下车，谢谢。那刚才要拿到来了，就是这个永光故事馆。但是呢，我们今天来这个站的目标呢，就不是来永光故事馆的，因为我们有另外安排一个行程，就是砸波了。事不宜迟，快走快走。来了，李玉峰就嚟到了，要去砸波了啊！那我们其实刚刚呢，就是沿着那个路，反正我们就是看 Google 啦，然后就走上来，然后就会走过这种小路啊，走进来这个菠萝田里面，然后现在准备到了，就在我们前面啊，看到老板了，哇，老板，你好，今天你要教我们摘菠萝哎，哎对，今天是要介绍凤梨要怎么采，好，凤梨它是长这样在凤梨植株上面，啊，我们采的时候就是把这个梗。割断，或是用折的把它折断。哦，示范这个，抓着它的尾巴，这样顺着从果柄这边，刀子直接拉上来，它就断了，就是轻轻拉上来它就断。哇！用拉的，折的方式通常就是拖着下面，它从下面就旋的旋上了。哇，旋转吗？对对对。哇！靓当自强。咁我梗系就要用翻刀噶啦，劈佢，好嚟，放啲啊！啊，会刺哎，真的会刺哎！哦，这样有吗？有吗？会，来咯，拉上来就好。点解有只脚？我成功了！看起来。不太会煮菜的样子。你再说一次，老板。老板，你说什么？没有没有。你知道我是厨神吗？你要看我影片了，我跟你说。
好，不尴尬，先生吗？这个很大哎。这样方向就对了。来，一二三。哇！那你也太快了吧！哇！老板谁比较厉害？都厉害。如果要来这个凤梨田啊，所以是平常是要四个人才能来，四个人以上是吗？对啊，对啊。四个以上，然后一个人的价钱呢，就是399。然后正常来说呢，老板就是会带我们参观整个园区，跟我们做导览。那所以跟你的亲朋友们呢，就可以来这边摘凤梨啦。嗯。好爽哦！你冇食过成粒菠萝咁样食咯，大佬啊！好的，那第一站呢，体验摘凤梨啦，已经体验完成了。你的凤梨都在包包里面哈？对，在书包里面。超级大！谢谢老板，谢谢老板，拜拜，下次再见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要走回去那个搭公车。对，要走回去永光故事馆那边，就可以搭我们的公车去下一站了。下一站我要带你出国。出国？这么厉害，我出国？我要去，我要去，我要去。好，好，好，赶快去坐车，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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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哋而家下一站去呢个绿色隧道。咖啡香腸是什麼名堂呢？咖啡香腸很好喝，哇，好夠咖啡味，有啊，真的？嗯，你買都可以，哇，是椰菜啊，是咖啡香腸，真的？是咖啡香腸，好神奇，我咬到咖啡味啊，全部都是咖啡味，是啊，超特別，而且很好吃，是不是很特別？是不是很特別？真的好吃。耶、yeah, ！我们现在来到这个就是绿色隧道哦，对。那它加热的时候呢，其实就会有这些市集，然后还蛮长的一个隧道的感觉。嗯。那我们刚刚已经逛了一下。嗯。可重点是呢，这个站呢，我现在今天带你来的呢，就不是只是逛这个绿色隧道，你知道吗？还有其他吗？后面我带你去过。哎呦哎呦哎呦！给他给他。没错没错没错。那我们现在呢，赶快去我们真正来这边的一个行程。Let's go。雷伊，我们要到了，真的哦？对，就在我们前面。耶，谢谢。好的，我们刚刚已经买了门票，门票是150一个人。那这里呢，有一个非常厉害的特色，走，立冬。你知道这是什么吗？它这里可以租韩服跟和服。哇！变公主啦，变身变身，我嚟讲，我哋可能变得好靓啊，好帅啊，变身！哇！辛苦啦！哇！啊！안녕하세요여러분저는티카입니다我们刚刚真的是换完衣服之后，在他门口就拍了超久，他跑超多地方可以拍，而且超好看。怎么样？哇，好靓啊！我们真的很扯哎，我们只拍了它一个景点，就是那个教堂，跟还有这个门口这个，一个小时就过去了，对，是快到不行，我们根本还没有逛它的园区啊，大佬啊，但不紧要，下一个景点呢，我跟你说，那个场景 perfect，
我带你去日本。好，我们呢那边呢就是刚刚的市集，那走出来之后呢，在这里就可以搭好心的站啦。耶嘿，好了，就一个没错，就是要去一个凹凸咖啡馆，咖啡馆还没呢，咖啡馆，咖啡馆，最后一站 ，Let's go。这家咖啡馆呢是跟台湾好行呢有合作的，所以只要你看到店家里面有贴这个优惠商店的标章，你出示好行券就会有打折优惠哦。耶、yeah, ，我们到了。那这家呢就是凹凸咖啡馆，那它有两家馆，这个呢是图南馆。那我们刚刚就是从云中街站走过来，大概就是十分钟左右吧。那我们马上进去参观参观一下，在这里可以拍到非常多的网美照。再一次。超级贴心，没错。长得高都要小心哦，看到吗？差一点，差一点。好像很多人想打我。这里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日式，你是不是？我跟你讲，我来到这边都不敢太大声讲话，大家都是非常的安静，因为呢，它就是分两个区域嘛，一个你先吃完东西之后呢，接着就会去榻榻米区。去，你可以去那边看书，或者是在做自己的事情，反正就在那边喝茶。我就觉得咁正啊，点解？我们赶快先去吃一下我们的餐点先吧，然后就大家看一下两个区域怎么样。好。那我们现在就要来吃我们点的拉面了。啊，教大家吃拉面先喝汤，你知唔知啊？睇你个汤头得唔得，成唔成功就取决于喺呢度。嗯。怎样？超好吃，真的，还超级浓郁的一个味噌的汤底，然后它不是咸哦，重点是我吃过一些拉面是重咸，但它不是，就是一个刚刚好，那喉咙又。非常适中，它不会过烂，又不会过硬，就是日本拉面可能偏硬一点，但它没有，它就是刚刚好适中。点吗？你要混就点。然后接下来我要试吃的就是鲤鱼的盐味，那就是他说吃到差不多结束之后，你就可以加一点咖啡，把那个汤呢变成另外一个汤头。嗯，汤底又是超级好吃，我要疯了。真的吗？真的还疯了。这个明显是清淡一点点，可是它并没有说非常没有味道哦，它的盐味呢是在的，它有个鲜味在里面，厉害是在这里。那我要试试看这个咖啡，一点点的嘛，嗯，好期待啊！哇，好喝吗？是咖啡味的盐汤底。现在你连吃那个拉面，每一口都是充满着咖啡在里面。我要疯了，你发誓哈。いただきます。我真的觉得现在坐在这个地方，竟然来到云林，真的很像去了一个世外桃源的感觉，知不知道？太多人觉得云林还没有东西玩，也很无聊。我觉得今天整个行程就是打破了很多的人的一些，旧有的思想，对云林旧有印象。像是今天说的景点啊，我自己都觉得很喜欢，有很多我自己的第一次在里面，第一次砸破了，第一次穿你的韩服。对，第一次来到这么日式，然后吃那么道地的一个日式料理，嗯，哇，真的是跟我们之前想的，你看，你以为会很难来到这边，很难去这些景点去玩，
其实没有哎，我们今天就是搭好行，就去玩我们今天的行程啦。一条车就包了这么多好玩的景点，每一个都是好玩。真的觉得云林很适合来两天一夜，然后去走走、去玩玩、去放松。对，然后介绍给好心给大家，让你们不用担心你们的交通，然后还有你们的景点，就是让他都已经帮你完全安排好，就像我们这样子。太好了。那如果呢想要知道这个票券的更多资讯呢，我都会放在上面的资讯栏，想要去买票的话，大家都事不宜迟，赶快出发，像我们这样子吧。然后喜欢这部影片的话，记得按赞、订阅跟分享，还记得追踪我们两个的 IG。 那下一站你就被我没去过好多，我都可以写外岛或者是花莲台东那些。是啊，台东我都没玩过。好，下一站看看我们去哪里咯。拜拜拜拜。